嘴都木了。嘴硬胖，你敢吃10个我们云南的课题佬吗？说好几次了，成功我让我邻居都关注你，估计你不敢。这课题佬又是个什么玩意儿？我来瞅瞅。我说这云南的水果也吃不少了，什么酸木瓜、酸莲果，这课题佬还真没听过啊。云南老铁，这玩意儿好不好吃啊？哟，这么多呢？10个是吧？挑10个个大的啊，先挑一下。就这玩意儿跟大枣似的，让我吃10个，你们这真瞧不起我胖子啊！哼，今天就这么说，吃不完我喊你们爷爷啊！就这玩意儿，看好了，先尝尝什么味儿啊，云南老铁。有点苦，涩，又苦又涩。问题不大啊。好吃。怎么这么涩呢？兄弟们，不好意思啊，第一次吃，再来。这么个小玩意儿我还吃不了啊！哼！它的味道酸、涩、苦到一块儿了。好吃。跟谁俩了？妈的，这玩意儿吃不了。饿了。好吃。都是节目效果演的啊，懂的兄弟都懂，是不是？再给一次机会啊，云南老铁。好吃。兄弟们，我的嘴都木了。嘴都木了爷爷，你吃水果吗？爷爷，爷爷，这个水果好吃。